来控制的，知道吧？全部是你自己去控制的。6，好像大多数都没人搭理我。你们如果不会，你得问哈。你要不会，我就当你们会了。来，到现在为止，你发现没？这个包子手法不一样了，长得也不一样了。大概的情况是长这个样子嘞，好看吗？觉得好看的姐妹打好看，也给主播鼓励鼓励。掐里不掐外，对，主播讲的真好是吧？感谢。我跟你们说，当你的褶子学会褶子边捏边往后丢的时候，这一圈任何地方的面不会烂，不会破，不会出现面疙瘩，褶子不会歪，不会斜，对吧？接口接不好，接口接不好没事儿。接口的面首先你记住，如果说你接口的面烂了，那肯定是没法接的。但如果说你的面没有烂，你看我怎么接的，这个面没有烂，对不对？前面怎么捏的它就怎么捏，你给它顺其自然的动作捏住，衔接到咱第一个下面，接口接好了吧？那这个时候给它整理一下，开始来收口。其实收口也好收，收口的话，姐姐们用这个动作，2根手指交叉错开的动作来收口，就是你在家数票子的动作差不多。你的食指应该是90度在外面，大拇指在里面，边搓边提，边边给它提高一圈，口子呢越收越小。左手转动包子，左手其实就负责了一件事儿，它就是负责转包子，知道吧？2、3圈收严实之后，你看这个大包子做完了吗？褶子变多了，均匀了，像一朵花一样，没面疙瘩也不露馅了。第4个问题是不是不存在了？而且还你看到没有，馅儿还多，还饱满，底子也没烂。那你这个包子发好不就直接蒸了吗？好看是吧？来，好看的话，觉得主播包的还行的，点点关注。以后哪天在家做起来，我跟着包了非常不好看，那是你的手不够灵活，每一个动作它没有配合好，对吧？就是手的动作不协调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刚开始学，它不可能掌握的这么好。但是记住哈，只要咱包的比以前进步一点点，就已经很好很好了。它这个是有一个过程的。我包的没褶子，我刚刚不跟你讲了吗？怎么样捏把褶子捏的长一点？你听到了没？食指往下伸的多一点，你的褶子就长了。那下面来饺子，刚刚想学这个麦穗的姐姐还在不在？那个人好像给我说了好几次了。想学麦穗那个小姐姐在的话，你打个在吧。你什么时候调肉馅我们看看，什么时候调肉馅是吧？改天嘛，我改天准备点肉。来，想学这个麦穗的在的话，赶紧打个在来，我把你这个赶紧给你教了吧，你等了很长时间了。主播再包一个是吧？主播再包一个行，你得等一等，咱一个一个来。你看人家都等了很久了，所以说我得把别的先给他教一教哈。讲的真好，是不是啊？行嘞，那这样麦穗饺呢，这个是最简单最省事的，就是对于咱们家新手小白来讲，原包子实在学不会了，我感觉我掌握不住这个细节，这个细节太多了，我听不懂，你就先学这种，好学好上手，成功率也高。把馅儿给它压成一个长条的形状，你看我的手，咱左手姐妹先托住2侧的面皮儿，指尖捏指尖的位置，捏紧正中间。圆包子掐的是侧面关节，对吧？捏饺子姐妹就是捏指尖就行。第一步看我的手，你得给它先站起来，立正，站好，左边来一下，右边来一下，3下捏紧，这是它的开头。以中间的褶子为中心点，2边的褶子往中间靠拢，3合1。我们这个时候再来开始，上下左右4个字，记得住4个字就行。再来一遍，上下左右。有一个细节大家得记住，上提的时候不能用力，因为咱面的筋道它不是特别大，如果说你用力一提，你的面它容易烂，对吧？只要负责咱捏的时候捏紧就行，就没问题了。1斤馅儿几两盐，我记不住姐姐，我这个不能乱讲，因为稍微多2克3克都咸了。改天我准备个配方，好吧？直播间我给你们送一下。你看到这个时候为止，你发现没？它这个褶子不乱，而且还比较整齐，左右2边两对称，肚子也大，馅儿也多，包包子包饺子其实都非常不错，在家做起来好不好？学明白没？我这样教这个饺子，能听懂的姐妹，新朋友扣个6来。能听懂能听明白之后，在家慢慢做着，做一做，试一试。因为你们看我包10遍，不如咱自己亲手动手做1遍，
因为这样子。